你的意思是一户一户的去找那些业主们投票啊？对啊，因为我相信业主他们一定会有自己的眼光，而且你的设计都是在真正为他们考虑，所以我相信他们会有这样的判断力。可是业主们有1000多户，我们这样一户一户的去找他们，会不会太不现实？没有试过怎么知道不现实呢？再说1000户算什么？就算是1万户也得去试一下。我相信只要我们有耐心，没有什么是做不来的，辛苦一点不算什么。你对我这么有信心啊？哪怕只有1%的希望，我也愿意去为你尝试。而且我对你的设计非常有信心。你该不会是不敢接受业主的考验吧？你不必故意激我，你知道的，我为了设计可以做出任何事情。疯狂起来，比你要疯狂。你知道吗？你现在的样子非常像未来的叶嘉诚哦。未来？那是我跟未来的一个秘密，一个关于时间的秘密。我知道，你对这次比赛的结果一直耿耿于怀，可你真的不必特意为我做这些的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我是为了你的设计和你的作品。因为如果真正的好作品、认真的想法被白白浪费掉，那才是最令人失望的事。好，我去准备一下。昨晚在嘉兴小吃铺，是我认识嘉诚以来第一次看到他那么失落、那么沮丧的样子。没有想到嘉诚也有这么无助、迷茫的时候。我很希望我能够给到他一点鼓励，一点支持，早日变回我熟悉的那个嘉诚。喂，你好，刘先生，我是格兰城项目的负责人，我们想针对格兰城的配套设计方案，来征求一下您的意见和想法，所以请您给我一个邮箱地址，我们把设计方案发给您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我把格兰城小区的设计报告做了一个简约的 PPT， 这样让业主们能更明白我们在说什么。我已经约好了一些业主的时间，我现在打算去见他们。我跟你一起。可是你设计院今天不用上班吗？还是不要耽误你工作了。放心吧，我已经请好假了，总不能让你一个人孤军奋战。但这可不是1、2天的事儿哦，你请这么久的假，对你会不会影响不好？我从上班第1天开始到现在，1天病假没有请过，放任这么多病假不用，什么时候用啊？别可视了，走吧。这就是我们中央配套项目设施的一个设计案，如果您同意的话，请在这边打勾。谢谢。谁啊？你们是？你好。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我想请您对格兰城中央配套项目设施的……你好，请问能做个调查吗？不好意思打扰一下。我没时间。来了，今天2位一起来的。是啊。想吃点什么？醉鸡、小笼包。蛋花蔬菜粥。哎呦，这不知道的还真以为2位是一对儿呢，连吃的都那么一致啊！稍等啊。对了，我们现在总共收到600多封邮件，400多封是那些业主当面投票的，还有100多封是没有投票的。现在我看了一下，所有的投票呢是683票比321票，所以你比查尔斯整整高出了362票，完胜。我还以为可以全局压倒性的通过呢。你没有办法满足所有人的喜好的嘛，坚持自己的想法才是最重要的。然后查尔斯这边呢，我明天还会再去找他们谈一谈，说不定听完阐述之后，他们会改变意见也不一定啊。所以我们从明天开始兵分2路，你呢继续按照原计划去找业主，我呢就去攻克对方的阵营。你还说我贪心啊？你现在看看你自己。我是想锁定胜局嘛。来了，小笼包来了。谢谢你啊。来吃啊。谢谢。麻烦了。我感觉这小笼包要是再晚来一点啊，我连这个都能吃下去。
未来，我与嘉诚的婚姻中，我一直是那个被保护的人，从来没有替他烦恼过任何事。现在能够跟他一起并肩奋战，是一种特别不一样的体验。能够为他分担，哪怕一点点的烦恼与忧愁，我都很满足。我越来越有信心，嘉诚或许可以第二次爱上我。海上钢琴师，你还知道这部片子呢？当然了，你忘了吗？是你大学，是你母校，我们大学里面的电影院放过呀。学校还放过这么经典的片子啊？你在学校的时候没有放过吗？记得是我大3的时候放过，好爱这部片子，而且音乐也特别好听。我还记得，尤其是在结尾的时候，让我哭得稀里哗啦，特别感动。为什么每次都要看这么感人的片子？看完之后，今天晚上又要失眠了。这么好的片子，不看多遗憾啊！失眠也值得。男主角为什么不下船去追他喜欢的女孩呢？你想想，他自出生到他长大，他就一直在这艘游轮上，从来都没有离开过。这些才是他最熟悉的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啊，音乐才是他的最爱。只要有音乐，他就有快乐。就好像建筑给你带来的快乐一样，是吗？那你会为了你的梦想和建筑放弃我吗？这怎么可以比啊？再说了，你也是我的梦想。放弃你就等于放弃了梦想。I love you， 老公。我也爱你。我也特别喜欢这部片子，这段《Pin in Love》是里面我最喜欢的一段音乐。你知道吗？本来那个男主角在漫无目的的一通乱弹，可是突然在甲板上出现了一个姑娘，也不知道那个姑娘是在往里面相望，还是在照镜子。可是当男主角看到她那一刻起，混乱的音乐戛然而止，不知不觉中，这段春心萌动的音乐就被他即兴的弹了出来。你还记得吗？我们终于做到了这些原本以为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其实用不用我的设计我已经无所谓了，有这么多人都能够支持我的想法，我很开心。我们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，剩下的就交给命运吧。感谢命运和时间的安排，让我和嘉诚有了这么一段亲密无间、同心协力的时光。虽然他可能无法走向我熟悉的那个未来，但现在的我已充满感恩。易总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关于格兰城配套设计的调查。
这件事不已经过去了吗？你怎么还在纠结这个问题啊？最近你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总是找不着你人呢？张凯跟我说，你们家里出了事，你要请假，是阿姨身体上……对不起，易总，在请假这件事情上面，我向您撒了谎。但是你千万不要去怪张凯，因为是我要求他帮我瞒着你的。为什么要说谎呢？你听我把话说完，等我说完之后，您看看再怎么处置，我都听您的安排。你说。易总，这些文件夹都是针对格兰城一期1207户用户对待格兰城配套设施方案进行的投票结果。其中叶嘉诚呢是获得了835票，查尔斯他获得了372票，所以叶嘉诚比查尔斯整整高出了400多票。这些调查都是真实有效的，我都全部认真核查过。所以我觉得易总在格兰城的配套设施这件事情上面，我觉得如果只是单纯的去听取专家的意见，会有失公允。毕竟格兰城的业主他们才是真正的使用者，所以他们的意见才是最重要、最有意义的，不是吗？虽然这个结果未必能影响最终的决策，但起码我们向业主传递了易贸是尊重业主的，而且是会为了业主切身利益去考虑。当然，这无形中也是为公司做了一次有价值的宣传。所以这些就是我最近做的所有的事情，也是我请假的全部原因。说完了。那你在做这件事情之前，为什么不来请示我呢？好，我来替你回答。你担心我会因为赵文文的事情对郁勤东妥协，你担心我会阻止你做这件事情。那好，我就想问你了，你做这件事情的真实目的是什么？如果我在你心里头只是一个只关心自己利益的人，你还指望我有什么作为呢？我除了把所有的事情向您汇报之外，我也别无选择。但利益之间，我相信易总一定会有明智的选择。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，我很有可能开除你？知道。哦，你对叶嘉诚果然是很关心。可是，他马上就要和宋小晶结婚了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，但我做这些从来不是为了让叶嘉诚感激我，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要他来回报我。所以，无论他结不结婚，不管怎样，我都会这么去做。你出去吧。可是现在这件事情还没有结果。师姐，来，易总发飙了没？什么都没有说，就只是让我出来。一点都没有。哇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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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易总不发火的时候才最吓人，他这是要在沉默里爆发。我接个电话。喂，文文。石姐，我要回英国了。什么时候？这么突然？走之前我想见你一面。门没锁，进来吧。石姐，我这次回英国以后，是不是就没有人可以？真要走？你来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真舍得离开我回英国？放开我！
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我告诉你，别跟我来这套。你别违背自己的心啊！你别指望我会回心转意。我压根儿没要你回心转意啊！那你来找我干什么？我来就是想看看你。我这几天都失眠睡不着，脑子里全是你。你不是早就希望把我推开，希望我赶紧走吗？知道他是谁吗？这不是你妈年轻时候的照片吗？她是我初恋女友。17岁的时候，就辍了学跟我婚。我们好了2年，后来我爱上别人，她死活不愿意跟我分手，最后割腕自杀了。死了？没救回来。所以之后，我不敢再给任何人承诺，因为我会怕。李亨利，你要是想分手你就分手，你不要编这种瞎话来骗我，行不行？我就是一个渣男。你跟我在一起，最后得到的只有痛苦。你不一样，我不想耽误你。所以你就选择逃跑、消失，努力把我推开。我就是一个穷酸三流的地下话剧导演。你是谁？你未婚夫是谁？我凭什么跟你在一起？可能吗？你觉得我会在乎这些吗？你可以不在乎，但我不想欺骗自己。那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你来找我干什么？我来找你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你是我生命中做过的最好的一个美梦。我现在不相信，我一辈子都不想醒过来。你怎么才来呀？你这么快就要决定回去，那易总知道了吗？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改变主意了，我不想回英国了，我要留下。你放心，我这次不会让易佩要求你来陪我了，别害怕。所以，你是因为那个李亨利？我刚刚在楼下好像看到他了。石姐，我问你啊，如果我不跟易佩结婚的话，你不跟易总结婚，你要跟那个李亨利结婚吗？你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？那个李亨利是什么样的人，你是知道的，文文。你不了解他，而且我们之间的事情你又不懂。我根本不知道他到底刚刚跟你说了些什么，让你忽然之间就回心转意。我只知道，我不希望你因为他再受到伤害。受到伤害怎么了啊？这是我自己的感情，我不需要旁人来给我指指点点的，好不好？而且我知道他是渣男，渣男怎么了？我就是喜欢他，我就是要跟他在一起，怎么了？哎，不是石姐，你不会是因为你爱的人要结婚了，所以说你也不希望有人来爱我吧？啊，真可怕。你好，先生，您预定的包房已经开好了，里面请。好，走吧，宝贝儿。大哥，
喂，宝贝儿，我那角色已经定了，李导亲口跟我说的。哎，你不是那个？你知不知道赵文文现在为了你，她准备把孩子留下来，还要毁了婚。这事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不知道你有什么目的，但我是她的朋友，我希望你不要再伤害她了。她这么喜欢你，你这么对她，你良心过得去吗？你跑来跟我说这个干嘛？我希望你能够跟她分开，否则呢？否则我就会告诉她，你还在四处留情，依然还在骗她。你觉得文文会相信你的话，还是我的话？我是他孩子的父亲。那你觉得她看到这些照片会是什么反应？这上面的照片我都已经发到了邮箱，你要是想删的话，随便了。什么条件？说吧。要钱还是什么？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无耻吗？我给你3天的时间，你必须要跟文文做出了断，要不然的话，我来替你了。你。喂。啊，易总。大家好，非常高兴，大家今天来到格兰城，和我们一起参与格兰城中央配套设施的启动仪式。关于这次设计，我们易茂是用心的，我们聘请了多位设计师一起出谋划策，尤其是我们易钦东易总，那真的是煞费苦心呐。他所聘请的设计师所带来的设计，那是前所未有、超乎想象的，而且还交代给我一个特别的任务，让我给这个项目取一个好名字。大家告诉我，什么叫做好名字呢？我到现在为止，我这心里头一直忐忑不安，我不知道待会儿能否达到易总的期许。现在，大家和我一起，有请易钦东易总上台，和我一起揭晓今天的主角。它就是阿尔法中心。阿尔法这个希腊字母，在数学当中的含义是未知数。它就像是一本优秀的推理小说，大家对它充满了好奇和猜测，可是到最终无法猜中它的结局。叶总，您对我起的这个名字是否满意呢？易总今天带来的阿尔法中心有3项革命：建筑设计的革命、人居互动体验的革命、设计方案最终评审机制的革命。尤其是这第3项革命，那可以说在中国地产界是前无古人的。阿尔法中心最终的设计是由2套方案选择出来的，其中一套来自英国的设计师查尔斯，另外一套来自中国的设计师叶嘉诚。
本着对每一位业主负责的态度，易勤东易总开创性的将最终评审权给了谁呢？给了格兰城一期1207户的业主。最终，中国的设计师叶嘉诚以835票的绝对优势取得了胜利，而且我们易勤东易总得到了每一位业主的高度认可。每一个格兰城的业主不仅仅是格兰城的使用者，更是格兰城的设计者，大家一起共同创造了美好家园。别让读者才放心。是。下面有请我们的记者朋友们，想问什么就问什么。哎，易总，请问这个评选机制是您选出来的吗？哎，是啊，易总，说易总，哎，易总，您还有什么想对格兰城业主说的吗？哎，是啊，说一下吧，易总，说两句吧，好，易总，哎。易总，今天实在是太感谢你了，你真的太给力了，我实在是没有想到您竟然会先斩后奏，真的谢谢易总的帮忙，我以为你都已经放弃了。我很想知道，我在你心里边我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你真的以为我会对你们的努力漠不关心、无动于衷？你觉得我会容忍那样的设计出现在格兰城吗？难道我只知道利益2字？之前是我误会您了，我要向您道歉。怎么道歉？除了对不起，还能怎么道歉？这么廉价的歉意，我不接受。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还没想好，先欠着吧。道歉还能打欠条？在商场当中，宁愿欠别人钱，不要欠别人人情。而我这个人做事情就特别喜欢别人欠着我的人情。记住，今天你已经欠了我一个人情，将来可能会越欠越多，你还不起。我这个人记忆力特别好，我都会记住。哦。还有事情吗？易总，我知道您今天跟我说这些，是为了要教会我，让我学会做任何事情一定要懂得方式方法，所以我现在知道了。还有就是，我从来都没有认为你是那样的人，从来都没有。我要说的说完了，谢谢易总帮忙。易佩，你跟我玩这手是吧？这话从何说起啊？今天您太风光了，我给您邀请来最好的记者、最好的摄影师、最好的宣传。明天地产财经新闻，您一定上头条，应该高兴才对啊！你跟我玩阴的，啊？狸猫换太子。我告诉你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，回你分分钟的事情。您说的是文文的事儿吧？照片拍得不错，这事儿舅舅您不应该操心，我会找时间跟外公他老人家说。不过您得搞清楚，是谁最期待易家和赵家联姻成功的？您心里得有个数。我能让你顺利结婚，也能让你这个婚结不成，你信不信？吴木子3岁的时候，跟他母亲吴以欣移居到伦敦。现在这孩子就读于沃顿小学1年级，钢琴弹得不错，数学成绩不太好，平均成绩 B 减，
舅舅，这孩子的数学是不是随了您啊？你他妈查我！你关心我，那我也得好好关心关心你。不过舅舅，这孩子太小，他需要父爱和一个健全的家庭，你就这么把人家母子扔到英国，于心何忍呢？到底怎么样了？电话里死活不肯说，都快急死我了。没关系的，反正你不是说过吗？我们只要努力过，尽力过，结果不重要。你笑什么？你骗我！逆袭成功，恭喜你啊！你的方案马上就要被实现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今天易总在现场的时候可厉害了，你都不知道，给那个易清东来了个措手不及。那个易清东和那个查尔斯在台上上不去下不来，他连脸都绿了。然后我在现场呢强忍住，憋住不能笑。哟，这两位是碰着什么高兴的事儿了？这么开心啊？嘉诚又有一个厉害的作品，马上就要问世了。是吗？那太厉害了！哎，今天这顿我请啊，吃好喝好。谢谢啊。嘉诚，祝贺你，耶！不是祝贺我，是祝贺我们。如果没有你的坚持，这个作品根本不可能问世。从嘉诚嘴中听到“我们”2个字，我心里甜蜜极了，好想时间就此凝固在这1秒钟。干杯！不要变。耶！喂。喂，是石简吗？我是石简，请问你哪位？管好你自己的事，别多管闲事，否则小心你的安全。怎么了？谁啊？不知道。你怎么脸色这么难看啊？他让我别多管闲事，要不然小心自己的安全。走吧，我们现在去报警。不要去报警了，说不定人家只是恶作剧呢。你觉得这是恶作剧？这是赤裸裸的威胁。你能不能考虑一下自己的处境？别去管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了。说不定他们只是吓唬吓唬我，也不会对我怎么样。我只是个小人物而已嘛。不是，你说他们到底是谁啊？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呢，有可能是想阻挠你设计方案的那一拨人。你的意思是？我也想不出来第2个人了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喂，张凯。喂，师姐，你让我查的那个车牌我已经查到了。
车主姓吴，叫吴雨欣。所以这车跟易清都没有关系。没有关系，关系大着呢。这个吴雨欣以前是易钦东的秘书，不过现在离职不干了。我觉得他俩关系肯定不简单。你的意思是？哎呦，你是不是傻呀？你说一个月薪5、6千的秘书，能那么轻松开着豪车吗？所以这台车是易清东给他买的。肯定是他买的。不过你查这车干什么呀？我现在还不太确定，等我确定之后告诉你。先这样，拜拜。喂，是我，李亨利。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想跟你聊聊赵文文的事。